废弃的漂流木也可以做出不一样的艺术创作。在彰化有一间休闲农场，他们就利用了漂流木的自然纹路，打造出大型的装置艺术和各种精致的木雕，呈现出多元又非常具有在地特色的艺术风貌。 展翅翱翔的老鹰，彩绘的栩栩如生，眼前色泽鲜艳的小马，真的是有够卡哇伊。各种精致的木雕创作，全是用海边漂流木做的，靠的正是艺术家的一双巧手。这个头有一点像那个牛，我们就拿来制作一只牛。这个有小牛的头型，我们就制作成小牛。那么这一些都是 去海边捡了很多的漂流木，然后按照它的形状，有的是修剪，有的是照原来的形状。像这个照原来的形状，就有肌肉的样子，这样子。在当地文创单位的邀请下，这回多位艺术家，包含漂流木组合艺术家黄义成、木雕师傅施金福等人都一块动手创作，达到垃圾减量的目标，希望打造一个不一样的艺术风貌。我们这次活动会 从今天开始会开放到28日，总共超10天。利用海边漂流木就地取材，要以艺术打造社区。除了办展推广之外，未来也将开办这类课程，教大家如何创作，让资源再利用，为地球尽一份心。人间卫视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